郭老师您好，你好。我是前几天跟您连麦，您当时给的建议是，就是一人拿20，他拿20去盖楼，我拿20去装修和办婚礼，但是他就是不同意，他就是认为我当初跟他领证就是为了他的这个钱，说我现在问他要这20，就是要把这20拿走，分开不跟他在一起。我说我不是说要为了分开才要这20，我是说为了要继续过下去。那你有没有想过说，你说这20不用给我，你放在你那儿，然后你来支出装修的钱？这个我没有说。他现在就是说我就是为了他的钱，他说就是不可能给我这个钱。对呀，我说你说我不是为了这个，我是为了咱们能过日子要去装修嘛，所以这个钱放在你那儿，只不过是装修的时候你来支出，行吗？那假如说他就是只想着他把那个房子盖起来，他如果不想着去装修呢？我觉得这个的情况就是他已经，如果他是这样的说的可能就是他不是很想和你继续走下去了，因为你想想啊，盖老家那个房子是吧，是离你们比较远的，也住不上的，对吧？是吧？说对那么但是你们现在的房子呢，是在你们工作地的，是吧？要共同生活的一个居所，对不对？那个他就是他是在县城买了房子，然后他在镇上也有买的那个小区，他那个要盖的楼也在那个镇上。那你要装修的是哪儿？装修的是县城的房子。你们现在在哪儿？我们现在就是在镇上，我现在在我家里村里边，我没在他家。那你们将来住哪儿？我的意思就是把县城房子装修，然后在县城找工作，然后一起生活嘛。他就是说现在手里有钱，在他爸妈的那个帮衬下把这个房子盖起来，说以后的话没有那么多钱去盖。你们为了你们两个人共同去考虑，是吧？是不是应该去装修，或者应该去投资的是你们共同生活的那个地方的房子呀？我是这样想的。但是你们现在连共同生活的居住地都没定下来，工作都没定。对，他就打算就是他们家不打算的问题是2年，是你们2个人这2年虽然领了证了，但是没有共同生活，对不对？这2年你们干嘛呢？就是我们就是休假的时候他会去找我，我们还是有共同生活的。就是这2年你们没有培养出深厚的感情来，就好像这2年把这个基础定下了，2个人都往中间凑，将来未来生活在哪里，这2年什么都没干，对吧？所以你现在开始说，你把这个钱拿出来，我们对我们未来共同生活来投资，他没有建立共同的信任，没有建立共同的感情，往哪投啊？没有基础。所以这个人他就怎么样，近的东西就近处的东西既然没有根基，那这个人他手头有这个钱，他都只能去投资远的东西。远的东西是什么？一般一个人要在老家盖房子，要在老家就自己这个年轻人自己这边还没打理好，一般情况下到40多岁以后，他才会想到说给老家去投资，那是养老的地方，那是面子，那都是40岁以后的事儿。但是因为这2年你们虽然领证了，但是没有建立好的感情基础信任，所以他没法投资近处的生活，他只能去投资远处的生活。所以说你俩人的问题就在于你俩人虽然领证，但没有建立感情。这2年不仅没有建立感情，反而这2年把你们俩的感情搞得越来越糟，甚至有一种说将来咱俩人可能过不下去这个想法，所以他不会投资在你俩人共同生活上。万一投资在这上面，然后又掰了，不就是浪费了吗？就这点钱。是订婚的时候给了10个，然后这2年就是他要钱的时候，就是我都有给他转，就是已经给了他7个，然后他先是问我有多少存款，我说有4个，然后他不信，他说我手里应该有很多钱，然后我跟他说这个钱你拿去然后干什么什么用了，然后他就说记不起来，你转上截图给我，然后我就给他找。还有他以前工资就是这两年他把工资给你吗？他工资是1个，他7000就是要转到他妈的那个卡里边去还房贷，那个
房子是在他妈的名下，剩下2、3千是转给我的，他要花的时候我再给他付钱。我的工资就是到手3000多。他说我一直在记他花了我多少钱。所以这个男孩子的想法就是，咱俩人领证之后这几年，我的收入，一方面给了我妈妈那边还那个房贷，一方面给到你，是吧？然后现在，但是这2年我们又没有建立起什么好的感情来。他的感受就是，我就是在外面挣钱的，挣了钱之后，哎，转给你，转给我妈妈还房贷。然后现在我好不容易又有了一个，对吧？这个40，这40将来也不一定能再有了。就是我要把这个再给你，我没有信任，我没有基础，我没有感情，我害怕打水漂。你知道为什么会走到今这个样子吗？你肯定很委屈。你的想法是什么？我的想法是，你的想法是，你看你挣的大部分给了你妈妈，还的是你妈妈名下那个房贷，对不对？说是。然后你的少部分给了我，是吧？我也没乱花呀，对吧？你的感受是这个，但他的感受就是我就是个当牛马的，挣了钱之后，要不然还房贷，要不然给你，就是这个信任没建立起来。那正常的情况下建立起来是怎么回事呢？就是他给了你之后，以及你给他也好，怎么样也好，你要给他说这个钱进来之后花出去怎么花的，要不然他就老记得给你了，他不知道是怎么花的。其实他那边的花销也不少，但是我没有说给他捋出来。对，就是他说他最多每个月只花1000，绝对不可能。所以我说为什么不列表呢？做账呢？为什么不呢？说干嘛？咱做什么？他说让我去算他给了我多少钱。对呀，你为什么？我说那我为啥不干？我说那我再去给你算你花了多少钱，最后再剩多少钱，都给你算出来是吗？对呀，为啥不这么干呢？他不说我都会这么干呀。他不说我都要这么干，为什么他让你这么干，反而你特别生气呢？就是其实，那可能就是我有点生气吧。为什么？那我去把这个给他捋出来，然后把这些就是给他看，就是打消他以为我自己藏了钱什么的。姑娘哈，我的意思是什么？我的意思是在他没有说的时候，我都会这么干。我这么干的目的不是为了打消他怎么样，是为了跟他说，你并不只是挣钱的，你把钱放在我这儿放心，我没有乱花，咱俩人是彼此怎么样信任的。你给我好好留着呢，老公，我好好的计划着呢。这样的话，他就有信心，以后再有大的再给我。而你现在搞成了什么？搞成了说你凭什么问我？你是不信任我吗？一个是事前做，一个是事后做，它就完全不一样了，对吧？对。你想要的是偏爱，毫无芥蒂的信任。但是我想说的是什么呢？我不认为这世界上有偏爱，只有经营。那我现在这个应该怎么做呀？现在不就是跟他说什么呢？说你看咱俩走到这一步这可能是我的问题，你在外面挣的钱你确实没怎么乱花，一部分还了房贷了，一部分给我了，是吧？那个可能是我没有向你汇报这些钱是怎么回事，所以产生误会。你看现在我算了一下，你看一看，是吧？你说咱俩人这么2年，虽然领证了，没计划过生活，咱们应该好好计划计划了。你说在老家盖房子这个事儿是早晚的事儿，肯定是应该的，但是咱们也得该计划计划咱俩人的生活了。将来咱俩人在哪儿生活，是吧？工作在哪儿，房子怎么办，有了小孩怎么办，咱俩聊一聊。好，是吧？
别老叹气行不行？好的。咋了？喂，我正在记。那我这样就是给他去沟通一下，看他就是什么反应。你的这个问题啊，你的这个问题和咱评论区有一个朋友打出来的是一模一样。他说了一句话，他说给老婆2000块钱还得记账。哎，他是这么想的。你也是这么想的。但是我想告诉你，这不是记账，这是经营。就是这事儿不是别人被逼无奈我要这么干，我不是一个记账的会计。无论他给我多少，我想让这个老爷们儿觉得他给的我1分钱我都记着呢。我们是共同过日子，我们又没有那么多，我没有乱花，这是彼此坦诚的一个表现，怎么就变成了记账呢？这是经营的一种手段，一种表现。就一定这个事儿是别人逼我的，为什么不能是我主动干的呢？好的，好的。是吧？我知道所有的女人想要的是偏爱。什么是偏爱？就是你不能说不能问，你就是爱我。但是凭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男的要主动偏爱女的？为什么不能是我也偏爱你，你也偏爱我？你给我，我也让你给的放心，咱俩人共同去努力经营这个家，不行吗？不然你给多少？你哪怕给1000、2000，就是200呢？我把这个钱花的明明白白的，他为什么就不行呢？为啥？好的。好，再见吧。好，谢谢郭老师。所以建立，哎呀，很难。在建立婚姻的初期，我们一定要特意的去做一些事情，建立信任，好吧？两个人初见婚姻，刚刚把婚姻建立起来，就是要特意的去做一些事情去建立信任的。但是大家总是觉得我要去努力建立信任这件事是对爱情的亵渎，我不应该说，我不应该做，你就应该给我爱情，凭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不努力就能考第一？不公平！大家一定要注意，就是感受，过日子的感受啊，过日子的感受很重要啊。给你们讲一个经典的案例，大家自己去琢磨一下啊。比如说，你问你老公，你爱我吗？这个男的说，我爱你啊。他很惊讶，咋了？我爱你啊。一般的女的会说，那为什么你不主动说？我问你的时候你才说，你就是不爱我。这个就是典型的男性思维和女性思维。所以很多女的她想要的是什么？无源之水，无根之木。她想要是无缘无故的偏爱。为什么会有这种东西？这就跟不劳而获有什么区别？就好像是你特意要来的爱，我爱你，它不是爱一样。就是我要来的爱不是爱，你得主动说。有几个老爷们儿结了婚之后生了小孩了，1个月挣了几千块钱工资，累得要死要活的，天天想着我爱你啊！过日子，朋友们，咱就是过日子，好吗？咱就是过日子，不用想这件事儿，这个事儿它到底是爱不爱的问题，就是偏不偏爱的问题，咱就是怎么干能让2个人啊好好过日子，好吧？我最近做的这些咨询全是，就是我今天早上的文章也写了，就全是一些中年的，我觉得应该是30，结婚2-3年，到今天早上我做了一个是44、45岁吧，啊，就是33、4岁到44、5岁的女性的咨询啊，这种电话。就一个问题，他们就是一个问题，就是突然发现自己和老公之间就是凑合过日子，就是原来对方和我是过日子，我还以为是爱情呢。无论是3、40岁的女性，还是今天一个44、45岁的女性，他们说，难道对方对我没有爱情了吗？我就很惊讶，就好像没有爱情
情这个事儿特别让他们惊讶，就是过日子，咱把日子过好不行吗？为什么一定要去探究有没有爱情呢？你要探究，它就是没有；你不探究，它就是有啊，就是过日子呀。怎么我跟他们说你们就是过日子，怎么好像很悲哀一样？然后其中有一个女性，有一个女性说：“难道我以后就要过这样的日子吗？”我在想，这个难道以后咱就是过日子这个事这么悲哀吗？这么痛苦吗？说的好像就跟死了一样。谁不是这么过日子？怎么以后过这种日子咋了？咋了呢？怎么了？不是这，哎呦，不知道咱就是，哎呀，就是对你们来说过日子这个事儿这么就好像是，哎，就是可低端了。但是在我心中，两个人能心平气和的过日子，这是最高端的追求。这一辈子还有啥？你说你能成名还是都什么功成名就的这一生吗？咱不就是过个日子吗？怎么了？怎么这么低端？咱追求的不就是这个吗？你们追求啥？哎呀，不知道。然后我这两天还遇到一个非常，我也本来想写文章的一个问题，就是什么呢？就是绝大部分这些咨询的女性哈，她们有个想法就是什么呢？就是怎么不哄我了？他明明当时是爱我的呀，就是怎么我不就是跟他母亲闹点别扭吗？不哄我了。特别是孩子在1、2岁之后，就怎么不哄了呢？他受不了这个落差。我跟你讲啊，其实也有哄的哈，哎，真有那个哄一辈子的，但是你得实哄，什么意思啊？就是你得哄一哄就好。哎，你在结婚之前吧，你说哈，哄你3回你好，哄你4回你好，他都能忍。但是结了婚之后呢，你得哄一下就好，最多哄2下。但是你还觉得你是未婚小姑娘，得哄3下，哄4下，那男的一下都不哄了。就是你结了婚之后，你立刻就要转变一种思路，就是这时候咱得哄一哄就好。你哄一哄就好吧，这个男的他有耐心哄，他能哄你一辈子。但是你仍然抱持了就是结婚之前你得哄4下才好，那男的就不哄了。所以这些人可痛苦了，就是意思就是怎么不哄了呢？你难道没有爱了吗？哎，我这两天全都是这种问题，怎么就不哄了呢？哎呀，累呀，是不是啊？累呀，他们也上岁数了啊，没有以前那个劲儿了。所以哈，我跟你讲哈，你看有一种女人哈，哪种哈？你看你那个有没有同事或朋友，或者说家里的长辈，现在50来岁的女的啊，也不是特别高啊，也不是特别瘦，就是你就感觉她也是那个岁数的年龄，但是她带着一种天真在里面，那种过得很幸福的那种女性哈，带这种天真在里面。你会发现她老公特别喜欢哄她，为什么喜欢哄她？这个女孩子，这个女的你会看着哈，这个中年妇女她有点小情小调，但是呢，她性格不别扭，她也有小调，她有时候偶尔闹个别扭，但是她老公说句笑话，说个笑话，拍2下啊，怎么着哈，就哄得很好。她自己也乐乐呵呵的，你会发现她会被哄一辈子，她不别扭。就是你不别扭的女的，你就能被哄一辈子，因为好哄，我就爱哄，就是不费力就能哄好。但是你看那个性格别扭的哈，那女的哈，就是那眼神里那个外在都过得很，就让你感觉她很刚硬，很苦，就是她感觉她就是这样一种我自强自立自主，就是这种精神在那儿，就没人哄她，她不想被哄，她可想被哄了，但是没人哄，不敢哄，哄不好，所以她就带了一种啊我很坚强的那种感觉啊，是吧？是不是啊？但是你看另外一种女性，她虽然40、50岁，她还带这种天真的少女的感觉，区别在哪儿？她好哄啊，哄2下就好啊，特别想哄她呀。而且哈，这样女的哈，她儿子爱哄她，她闺女还喜欢哄她，全家人好像都挺爱哄她的。发现了没有？发没发现？你们自己观察咱自己身边那个长辈、同事，甚至她在这个办公室哈，那办公室的工作人员都喜欢，大家同事、小同事都喜欢哄她，好哄，很天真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我说的对不对？对呀，然后而且哈，这种女的一般来说嫁的老公都挺有本事
咱也不知道为什么嫁的老公都挺有本事的啊。然后最后呢，人家过得也挺小资，反正就是好像是，哎呦，这只来这辈子就是为了享福的，哎呀，真挺羡慕，有时候挺羡慕这样的啊。你说他傻，他也不真傻，因为最后好处都落给他了啊，挺好。我希望所有的女人都能活成这个样子啊。